问志哥。马家消防队。马家消防队知道。小伟，小伟。借过一下，借过一下。借过一下，借过一下，借过一下。小姐，你们在山上，你们在那边录影状况还好吗？路有几个地方有问题，其他都还好啊。就是那个主要的48街处那边，48街那个地方在看到，对。他看到的还很好啊，看到你。他看到什么？溪流。那边有进来，另外一边。好。那个放在另外一边。护队喝了吗？护队。人在哭啊。你们要上山之前不知道有封面。对。好了。你们要上山之前知道有封面。没事。如果要问，我们都会再把他带到马家分队哈。好，你赶快。